紫米面包。我先来一口啊，好酥哦。空气炸锅炸的，我炸糊了。这个面有三层吐司，两层夹心，一层紫米，一层奶酪。那个紫米好酥啊，前面好像那个撕的像那个牙啃的似的，都不齐是吧？看这个多好，好酥、啊、你好好说行不行？好酥、啊、就这玩意儿早上吃一个蘸点奶。老好吃了，嗯，再喝上点奶，哎呦，没劲。营养的早餐就出来了。好酥啊。